好嘞。哎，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哎，怎么突然没声音了？能听到吗？我能听到，没声音了？哦哦有啊？哦哦，有，好的。啊老师是这样的，我家有个4岁半的小朋友，是我外甥女儿的儿子，咳嗽有7、8个月了，用了很多止咳的方法和止咳药，包括用灵力水、量子水，都不见效。然后那个胸片检查，显示左肺有轻度感染。睡觉的时候呢，他有时候能听到那个喘鸣声。然后最近呢，有几次轻微的流鼻血。然后右侧的眼睛也开始不舒服，眼痛，他老是用手揉眼睛，医生说是得了结膜炎，但是眼药水和眼药膏都不管事儿，不知道这眼痛跟那个咳嗽有没有关系？我想解决这个孩子最主要的问题。哦，你说第一句话的时候啊，我看到一个小孩啊，手上拿了一个饭碗呢，然后一只鸡啊，应该是公鸡啊，因为看着体型很大啊，就那个公鸡啊，就在他饭碗里边，他自己抱着饭碗啊，小孩很小看上去啊，抱着饭碗，抱着碗的时候，那个公鸡啊，直接就在他碗里捉他东西吃啊。好像那个这叫目中无人呐、哦，对，做目中无人，在鸡的眼里好像没有人呐、只有米饭呐、没有人，只有米饭啊，只有米饭和碗，只有米饭和碗。那个小孩多高呢？小孩，我看看啊，这个，比吃饭的桌子还矮啊。看上去啊，就正常的大人吃饭的桌子啊，那比大人吃饭的桌子矮。有的人家呢会被那小孩用的那个桌子呢，比小孩桌子呢高一点啊。刚才我说那个大公鸡啊，目中无人呐、目中无人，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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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就吃到最后的话，就那个只有做碗的声音呐、清脆响亮。因为那个东西越来越少的时候呢，做的声音越来越响，越来越响，越来越响，越来越响。就那个碗呢，凹下去的啊，就像一个小太阳啊，像个小太阳，它做的时候啊。做的时候好像就是把一瞬间呐、把鸡做下去的一瞬间呢，在碗的那个焦点上，就像个小太阳，太阳光照到碗里边，激光的时候，然后鸡头剩下一瞬间呢，左边、右边、右眼，右眼那边那个光线，照到右眼上面。太阳光啊，太阳光是经过碗的聚焦以后，然后到那个右眼上，在焦点上啊，鸡啄一下子的时候在焦点上，鸡啄一下子的在焦点上，鸡啄一下子眼睛那个太阳光啊就在它的焦点上，焦点上，那么在焦点上那个至少干燥干燥，还有一个。呼啦啦的感觉，呼啦啦的感觉啊，确实目中无人呐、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反复的就被那个光照射，反复的被光照射，反复的被光照射以后，就是就像在电焊的时候，你看了一下电焊，有好长时间就看不清东西啊，好长时间看不见东西，听得见吗？刚才信号不好。刚才一个电话插进来了，是那个，是，就像人在电焊的，看着电焊呐，突然看周边的环境是看不见的啊。那个鸡头啊，往下做碗底的时候，砰一下子啊，
碰一下子啊，实际上那个头伸进去的时候，再回过来的时候，什么也看不见，真的是目中无人呐、那个鸡啊，哎，只有什么时候呢？没有开吃之前，呢是看得见的啊。但一开始做了以后呢，因为头越来越少啊，刚开始碗里比较多的时候呢，有那个碗底啊被那个米啊挡住了以后呢，就太阳光就没有反射出来的是还好，那个鸡看起来还正常，只是纯粹的像贪吃，还有一点同人有互动啊。刚开始的时候，后来随着渐渐把底露出来以后，太阳光直接反射出来以后，它就失去理智了，因为呢看不见了嘛，失去理智了，而且呢眼睛干，眼睛痛，然后呢焦虑，因为他看不见了嘛，但是他认为还有东西可以吃啊，在很焦虑的情况下，在做啊，在做啊，现在最主要的问题在眼睛上面啊，到刚才看到的啊，在眼睛上面，最主要的，然后呢，这个鸡啊头坐下去的时候啊，随着那个碗越来越空的时候，做的时候回音挺大，蹦，蹦，像那个有东西砸出来砸到右耳上面，右侧耳道那边的，那个是什么呢？那也是反射的声波啊，它做下去那个反射的声波，反射到它的碗里了，啊，从碗里反射出来，反射到它耳朵里边了。像从右耳朵总是像被砸了的感觉啊，被锤子砸了一下，嘣，砸一下子，那个鸡啊，每啄一下这个碗底啊，得到的结果就像是那个右耳那边被砸了一下，啊，右耳那边被砸了一下啊，这个是声波啊，眼睛是光，聚焦以后的光，然后。耳朵是聚焦以后的声音，然后啊，那个我看到好多像针一样的啊，一个个针呐，这个针是什么呢？光和声就不断的在碗底里边在折射反射的穿过它的鼻子啊，就像一个无形的很多的针呐，穿过他的鼻子啊，这就是光也好，声也好，在这反呢，这反啊，因为那个现在再仔细看的话，那个碗比较特殊啊，就是完全是一个圆弧形的底啊，反射光的，你说我们来换一个碗啊，换个平底碗吧，好，你说这句话。我们来换个平底碗吧。我们换一个平底碗吧。对呀，我们换个平底碗呢。我们换一个平底碗吧。换个平底碗的时候，那个鸡又来了啊。刚开始的吃法一样，同前面啊，后面就不一样了，因为它没有那个光和声反射出来。那它就很平稳啊，一直很平稳。然后有时个那个大公鸡啊，吃抬起头来，还看看小朋友啊，还互动一下子，啊，有时个还思考一下我是不是还留点给他们啊，留点给小朋友呢？原来很焦虑也看不见嘛，人家像有人从他抢的感觉啊，实际上是他自己没人从他抢，但那个光线，照了以后啊，他因为看不见嘛，看不见了以后就感觉有人从他抢。然后呢，再听到那个声音，嘣嘣，然后回音很大，所以更感觉有人从他抢。然后鼻子那边那个，鼻子那边被一个像那个缝衣针呐，一会儿刺一针，一会儿刺一针，一会儿这个都是声和光的那个，这是这来这去，这是反射，这来这去一个反射，反来反去，在不断的反射，就是刺到鼻子就流血了啊。像不断的针刺的啊，然后你说一个，刚才你不是告诉他那个换了盆子了吧啊？
你现在告诉鸡这一切的问题都是来自于盆子这一切的问题都是来自于那个盆子。完全不是来自于那个小朋友。完全不是来自于那个小朋友。因为原来他那个鸡以为小朋友从他抢吃以为是他来抢吃所以呢，后面遇到这些问题以后呢，他就来报复了所以把那个小孩子搞得折腾来折腾去，他是被鸡报复了。鸡呢，以为呢被光反射出来的那些一连串的效应呢，以为是小朋友搞的所以呢，现在那个小朋友呢，受到了那个鸡的报复那你换了一个盆子以后，感觉没这个了有点不着急了，慢条斯理了然后你刚才你也同他沟通的，不是来自小朋友这个是来自那个盆子然后你说那个碗也不是小朋友选的，那个碗也不是小朋友选的。你说那个碗是大人选的，那个碗是大人选的。大人选的时候也不是针对你的。大人选的时候也不是针对你的。大人选的唯一的选择标准就是不要塞破了，不要被小朋友塞破了。大人选碗的唯一的标准就是不要让小朋友给摔破了。对，这个碗就比较结实。这个碗比较结实。对，这个碗比较结实。而且呢，这个碗呢比较轻一点。而且这个碗很轻。对，因为那个小朋友用嘛，重了怕他拿不动嘛，所以小朋友拿了一个轻的碗，那么就铝的了，看上去就是铝而那个铝的反光很厉害现在记明白了记明白了原来小朋友没有同他抢也没有人来攻击他，完完全全碰巧是那个碗的造型误解了，是攻击而且呢，你后来换了碗以后呢，那个鸡吃的也很失败，啄两下子看一下小朋友，看看小朋友什么反应吧。原来他看不到反应呢，以为小朋友从他抢着吃嘛，看到那个小朋友不但没抢着吃，还很开心的看着鸡在吃的时候，鸡吃有点有点不好意思了应该留点给小朋友。他现在有思维了，这个鸡原来是被光和声干扰到，他连思维都没了，只是知道有人从他抢有人从他抢，所以呢，这样的情况之下，他就越是有人从他抢，他越是拼命抢而且那个又抢了以后呢，又感觉被攻击了因为眼睛看不见嘛，什么也看不见，听也听不见，这是什么问题？然后以为被攻击了，被攻击以后，他接下来报复就报复到小朋友身上来了报复到小朋友身上来了。哎呦，你再强调一下，让鸡明白了。哎呦，真没想到问题出在这个碗上面。真没想到问题出在这个碗上面。对，真没想到问题出在这个碗上面。真没想到问题出在碗上面。对，这么一后，那个鸡也明白了无论大人也好，小孩也好，没有任何一个人同他抢也没有任何一个人攻击他，那个鸡觉得错怪别人了错怪别人了，那他就有点不好意思了不好意思，他自己往后退了自己往后退了他心里想，我这么威武的一个公鸡，蜻蜓从天上飞过都可以把它捉下来，何必我要跑到人家碗里去抢呢？他觉得自己有点不好意思了他自己觉得身强力壮的那个蜻蜓从天上飞过都可以把它捉下来的话，你跑到人家小朋友碗里去抢了，有点不好意思了他就主动退走了主动退走了走了，现在再也没有这个纠葛了这么一看真是有问题只是说这个问题从来你一般人想，你不是临盘的问题，怎么也想不到是出在碗上面，问题出在在我家还是
啊，那这个碗就是以后就不要拿来喂动物什么之类的用啊。不过呢，如果人自己用的话呢，人用还可以。为什么人头没伸进去？用手指碗、筷子类的话，头没钻进去。那动物的头钻进去的话，就引出问题来了。啊。就是一个很小的一个碗。啊。小小的一个碗。啊。哎，对，那个问题出在这里呢。那我现在看到他已经走开了啊，走开了。鸡已经走了，然后这里的误解也消除了啊。鸡也不会再来做，也不会再来抢了啊！他也觉得应该自食其力才对。他这么威武的一个大公鸡，怎么跑到人家小朋友的碗里去做，而且引出这么一个问题来？他想到一切的问题都是他自己造成的，他也一反思一个就离开了啊。这个公鸡和这个在这个碗里啄食，好像只是与眼睛和流鼻血有关系，跟那个咳嗽没有关系，是吧？咳嗽倒没提到，咳嗽没提到，没提到。你看观察一下是，会不会也有点关系呢？因为那个鸡啊很着急啊，后面看不见的时候，看不见的时候，它吃东西的时候，很着急，拼命往嘴巴里灌了，灌的话，那个喉咙那边好像也有点卡，只是说，不像前面分解动作分解那么细，也有可能有关系。因为吃东西太急的时候啊，拼命急的时候，下面的喉咙口啊，前面的东西还没咽下去，后面的东西又来了，那卡在喉咙口也会引起咳嗽。那么，那我观察一下。观察一下，就是说，不像前面的那么明显的一个分解动作啊，这个呢。这个咳嗽那个东西不是一个分解动作，而是一个综合动作。综合动作呢，就是，刚才我刚才讲的这些啊。那么现在就是再观察一下，看看是不是那个咳嗽也跟他一起好了。应该来说，至少减轻肯定也会有吧。反正前面那个几个分解动作看得很清楚。综合的。咳嗽是在咳嗽这个症状出现的是时间很长了，然后。眼痛，和流鼻血是最近才出现的。好，那你再观察一下子啊。好。好。好，谢谢老师。不用谢啊，那就这样了啊。没想到是一个碗引起的，好。好啊，再见啊，